请通过大招语音猜特工。我接下来将会为你播放他们的大招语音。开始，先来第一位。来吧，走起！闹够了吧？该结束了。好，怎么说？哎呀，这种形式我要给他们相面啊，相面啊，对号入座。刚才听到这个声音是沧桑一点的。沧桑说是，其实看起来人多其实这个声音也就是3选1。好，都哪几位？3号、6号、10号。怎么讲？别的人他不会发出这种声音。因为1号是比较斯文的，5号蒙面这位小哥，1号斯文对吧？对应该不太会这样讲话。好，我还是选3号3号，为什么最终给到了3号呢？我觉得他符合这种声音这种小哥吧，他挺急躁的，看着急躁一点张狂一点是吧？对，好，咱们来听下一位。好，就交给你了，小伙计。哦耶，怪兽出击！他有小伙计，那这个一听就是年轻人了年轻人而且身后有怪兽，年龄也小，有帮手热血小青年热血小青年，而且染着黄毛，10号，那就是10号，甚至给到了人设，对吧？对，是这种人设。好，继续，那我们来看下一位。好，鬼夜降临，噩梦开启，直面恐惧吧！成熟女人的声音成熟女人的声音，在暗夜里有一定的压迫对，还凸显出了她的能力，对吧？一个女人有这个气场，我觉得不是4号就是8号。那么你认为到底是哪个呢？看一下有这个气场的这个几个人其实是2选1。那证明他的角色出的还都挺性格鲜明的。我选8号。8号为什么呢？因为8号身后那一团迷雾更像是暗夜他刚才说了，在暗夜里怎么样有压迫感觉像是一只怪兽潜藏在黑暗之中的怪兽对，反正在黑夜里行动。好，有说法继续，我们来下一位。准备好，我上了！一吸一闪一念。好，一吸一闪一灭，感觉它是一个以速度著称的速度很快，对吧？对，而且女孩其实这样不难。那么谁是那个速度超级快的呢？7号，这个少女她都感觉就已经有闪电在身后了，是吧？她行动有轨迹看到没有？很敏捷。她出拳和那个行动身后留有轨迹，这是多快的速度所以说一吸一闪一灭。7号确实跑得快7号。好，来看下一位。看招，别挡我的路。看招，别挡我的路。我跟你讲，这声音是最接近我心中女神的声音真的假的？应该是个大美女哇！虽然是在战斗可也不失为女性的优雅只有4号只有4号这样吗？别挡我的路说话声音多好听所以你认为就是在你心目中的美女应该是类似于4号这样的，是吧？没错，那个屏幕前的观众朋友们，有没有和凌霸同样审美的可以把自己的审美打在公屏上面了。这4号绝对颜值担当身材担当，颜值担当，气质担当。继续，下一位。好，不要妨碍我，爬过来受死。这个声音就略显中性了。好，不是贬低都是好的。他这种声音刚才这个声音就符合9号的形象。9号都有点男性化真的假的？男性化的形象反正也是女人，一听就知道是女人好吧？好的。个人的喜好不同这种女孩子也很好，也很好。当然。继续，来下一位。让我看看你们都藏哪儿了，我知道你们在哪儿。
他的2句话也都突出了他的个人能力。这个场上没有几个哥们儿了没有几个哥们儿了。这个是蒙面大侠啊，这位5号，蒙面人，为什么呢？他刚才说了，他善于在暗处行动啊，他眼睛很亮，还发光，你看到没有？他发光，他善于把躲藏在暗处的敌人找出来、揪出来、找出来。刚才自己已经说了所以说闪闪发光的双眼，而且蒙面这个人设，那就是他了啊！你不觉得他特别像个保安？不像，OK， 不像啊，特工。好的啊 ，OK， 咱们来看下一位，继续。好戏开始了！嗨，你惹毛我了！怎么办？好戏开场了，你惹毛我了？谁又惹他了？不是，你告诉我，我申请一个1号是男的女的？1号是女孩啊！1号是女孩，你之前就在这个问题上出过错了。1号是女孩，那就是1号，那就是1号啊！什么原因啊？1号也是个很酷飒的女孩对不对？也是很中性的，她很酷生活中我有一个这样的同学她行动做事儿男性化，干净利索，性格也是，最主要是他很酷飒。那所以说就是1号了啊，就是1号了啊。好，咱们来看下一位。好，他们走不了了，想玩是吧？我奉陪。没错。哎呀，字正腔圆。他们走不了了。6号大叔6号在你看来是位大叔，对，声音洪亮，义正言辞。我跟你讲，这个6号大叔不好惹，不好惹。他是有阅历、有底线的。我跟你说，比10号这个小毛头要厉害很多。对啊，确实不好惹。一般在你对面就是炸鱼的，一般在你家就是找你要钱的。是吗？而且这个人物，狠人，江湖上有阅历你听他这个讲话，刚才字正腔圆的大哥是吧？中气十足的这种感觉啊。对，好，来看下一位。好，一起狂欢 ，Fire in the hole。那么就只剩下最后一位了。2号，一起狂欢什么？那个英文什么？小心手雷。小心手雷啊！小心手雷。所以说我一直没有那个2号这个女孩一直没有挂靠她我就不知道她手里是什么，是油漆还是什么反正感觉这前几个都不够手雷，这个手雷，对，好，那剩下这个只有给2号了对，那么怎么样？今天我感觉有可能是以全队之姿来呈现了，评价一下吧，有可能是以全队之姿，是吧？对，有可能。好，那么接下来我将为你公布正确答案，来吧。那么今天一共有10道题，你答对了6道题，不是我栽到哪里了？还是错了4道的栽到女孩身上还是男孩身上？全是女孩。哎呀，怎么回事？哎呀，别这样，就我强项但确实是栽到了4个女孩身上。是吗？那么第一个，首先是被你冠名女神的这位4号美女，首先她猜错了。如果你仔细听的话，她的台词里面会有一段喷射毒物的音效，我们这里为你重新放一遍。好，我听听。不要妨碍我，爬过来受死！他那个后边绿色的是毒物对，是毒物，对，所以你不能只听台词，要品味里面的音效。可能跟技能相关，你把她和1号这位特别酷炫的美女搞错了。真的吗？对，她是别挡我的路。她是别挡我的路。好吧，看来还是不能以自己的直观去理解。对，这一次只以自己主观理解了1次，完事还错了。那么接下来2个搞混的呢，就是7号和9号，不过这2个确实都以速度见长，只是你把它们搞混了。真的吗？你可以理解为7号是持续性的，但是9号是爆发性的
是这么一个速度区别，斑马与猎豹之间的关系我来说一下，我看来我对女孩还是过于有点自信。我觉得以我看她的形态，我就能听出她的声音来。其实还是不然。结果还是得要一点别的，要一点细节了。好，下次我可以留意一下。好吧，但是留给你的女特工已经不多了哟。好吧，那么今天的视频也就到此为止了。如果大家还有什么想看的题材，欢迎私信向我投稿哦。那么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